就在昨天，我发现了一个好用的 Telegram 账号获取工具，在这里感谢那些提供账号的好人们。当没有你们这个工具就成立不了，如果这里没有免费的号码了的话，就只有付费的了。好了，废话不多说，现在我来给大家展示这个怎么使用。点击这里获取到的号码，复制打开 Telegram， 输入进去就好了。这里是让我们绑定一个邮箱，也就是说，官方后续会通过邮箱给你发送登录验证码。好了，现在就输入我们自己的邮箱进去即可。这里我输入的是谷歌邮箱，所以我需要在其他手机查看验证码，输入进去就好了。这里是让我们输入实体卡的验证码，这时候就要打开飞机点 TOP 获取短信验证码了。好了，验证码是73804，我们在 Telegram 输入进去就好了。这里是2级密码，也是返回飞机点 TOP 查看就好了。好了，以上教程结束了，希望这个能给你带来帮助。在这里你会发现多了一个邮箱登录选项，就是后续可以通过邮箱接收登录验证码了。